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散花馬錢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基出山脈，中藥名：牛木椒，性味功能：苦、辛、性溫、大毒，驅風除濕，利水消腫。小牽牛，香港原生植物，纏繞攀援草本。多花翠蘭、椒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，中藥名：黑山蔗，性味功能：辛、微苦、平，舒筋活絡，活血止痛。蛇婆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：蛇婆子，性味功能：辛、微甘、微寒，驅風利濕，清熱解毒。匙羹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：武靴藤，性味功能：味微苦，性涼，有毒，驅風止痛，解毒消腫。鴉膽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其數一回乳狀腹葉護生，中藥名：鴉膽子，性味功能：苦、寒，有小毒，清熱解毒，殺蟲節藥，副食最柔。山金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枝幹有刺，半寄生植物。黃荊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掌狀腹葉對生，中藥名：黃荊，性味功能：種子、辛、苦、溫，驅風解表，止咳平喘，理氣消食止痛。葉、辛、苦、涼，解表散熱，化濕和中，殺蟲止癢。枝條、辛、微苦、平，驅風解表，消腫止痛。枝條火烤的汁液，甘、微苦、涼，清熱化痰，定驚。根、辛、微苦、溫，解表、止咳，驅風除濕，理氣止痛。相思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偶數一回乳狀腹葉護生，中藥名：相思子，性味功能：成熟種子，味苦、辛，性平，大毒，清熱解毒，驅痰，殺蟲。莖葉，味甘，性涼，清熱解毒，利尿。根，味甘，性涼，清熱解毒，利尿。土丁桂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：土丁桂，性味功能：甘苦、涼，清熱、利濕、解毒。羊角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：羊角藤，性味功能：辛、微甘、溫，驅風除濕，補腎止血。小花原尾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，中藥名：小花原尾根，性味功能：味辛，性溫，小毒，活血鎮痛，驅風除濕。仙人掌，外來植物，多肉植物，中藥名：仙人掌，性味功能：苦、寒，行氣活血，解毒消腫，涼血止血。
廣州隨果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，枝幹有刺，中藥名。廣州山金，性味功能，苦寒，清熱解毒，止咳止痛。